托帕石也有人则认为其可以追溯至希腊词汇 topos。11月生日石素来被认为具有很多益处。托帕石是巴西引以为傲的宝石之王，它色泽亮度可与钻石媲美，太阳光的所有色彩都可在帝王托帕石中找到。11月生日石是托帕石，它的英文名 topaz 来自于梵语词汇 topaz， 意思是火彩。最初的时候，所有黄色宝石都被称为托帕石。被大家所熟知，托帕石在欧洲被人们视为圣物，具有打破魔法咒语的作用。在印度，人们认为佩戴者将托帕石放置心脏附近，能够起到延长寿命的作用。在希腊，人们相信托帕石赋予人们力量。在巴西，托帕石更是被称作宝石之王，太阳光的所有色彩都可以在这种宝石里找到。托帕石生日石的颜色和历史。托帕石的颜色多种多样，包括无色、蓝色、浅粉、紫罗兰色、黄色、橙色、棕色，很少见的是红色。其中蓝色托帕石是通过辐射和加热处理无色托帕石的结果，红色和黄色托帕石极为罕见。红色托帕石的产量非常稀少有关，大克拉10克拉以上被视为含有真品。目前红色托帕石仅能在巴西米纳斯州的小部分区域出产。帝王托帕石是仅次于红色托帕石的品种，颜色是黄色调带有橙色调，它具有贵族气质，主要出产于巴西。18世纪中期时，帝王托帕石逐渐盛行于法国和西班牙，常常用于珠宝制作。同时间的巴西特别流行佩戴托帕石，著名的巴西皇帝佩德罗2世对帝王托帕石十分钟爱，经常定制托帕石首饰并作为皇家专用。蓝色托帕石分为天蓝、伦敦蓝、瑞士蓝，关于价值也很容易判别，蓝色托帕石颜色越深邃，价格往往越高一点。粉色托帕石十分可爱，寓意着亲情，有一种少女感。粉色托帕石可以帮助佩戴者释放压抑的心情，可以让人舒缓内心情绪的作用。黄色托帕石也一样美丽可爱，是和平与友情的象征，承载了人们对于友爱相处的美妙期望。无色的托帕石经常被误认为钻石。历史上，葡萄牙王冠上的 Borganza 钻石1640克拉被后人证实是一块无色托帕石，这成为了17世纪最大的一个乌龙事件。托帕石的产地在哪里呢？巴西的米纳斯吉拉斯州已经有2个多世纪的托帕石开采历史，丰富的托帕石资源让这个地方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遗产的遗址。巴基斯坦西北部的甘道黑以出产粉红色托帕石而闻名于世界。甘道黑靠近开特小镇，迄今已经有超过50年的托帕石开采历史。其中最受欢迎的粉红色托帕石带有淡淡的紫罗兰色，在宝石贸易中被人们称为仙克莱粉红色。其实托帕石除了巴西和巴基斯坦，如今在纳米比亚、尼日利亚、马达加斯加、墨西哥、缅甸、斯里兰卡、俄罗斯地区等地均有发现。托帕石的护理和清洁。托帕石的末世硬度为8，需要用心护理并避免碎裂或开裂。一般情况下，温肥皂水效果最好，避免极高或者极低温度的刺激。正确的研磨清洁剂或抛光轮可以将托帕石表面的磨损痕迹去除。托帕石和黄水晶的区别。如果您计划购买11月生日石，就需要了解托帕石和黄水晶的区别。物理特性区别可以通过上面表格直观地体现出来，它们的区别方法可以通过工具模式硬度计。作为2种硬度不同的珠宝原料，我们可以用模式硬度计轻松地区分这2种宝石。直观的数据最具有说服力。紫外线灯。由于2种宝石化学成分不同，所以我们可以借助紫外线灯进行鉴别，区分2种宝石。通常在紫外线灯的照射下，托帕石将呈现微弱的白色荧光，而黄水晶会展示出黄色荧光。这种方法也很直观。通过上面简单的描述，想必您已经了解到如何区分托帕石和黄水晶了。作为11月的生日石，希望它们能够给您拥有更多的亲情和友情。